又话上帝看着创造是好的，点解屋企有咁多蚂蚁？又话上帝看着创造是好的，懒惰人啊，你去擦汗蚂蚁的动作就可以得智慧。蚂蚁没有元帅，没有官长，没有君王，尚且在夏天预备食物。在收割时最点粮食，擦汗蚂蚁可得智慧，切勿做懒惰仔。箴言六章六至八节，切勿做懒惰仔。点解屋企有咁多蚂蚁？原来上帝嘅创造都很美好。点解屋企有咁多蚂蚁？原来上帝嘅创造都。